上网课男朋友忘关麦克风，200多人旁听了他在酒店努力耕耘的全过程。请没关麦的同学静下音。选修课的网课上，手机里传来一阵窸窸窣窣的声音，随即助教学姐提示要关麦。我和室友正在吃着薯片，赶紧拿起手机看了看，但发现说的不是我们，是你对象林峰没关麦，青青你快提醒下他。说话间林峰那头就传来花洒淋浴的声音，断断续续的他还哼着歌。我连忙拿起手机准备给他打电话，却又听到他那头传来了娇滴滴的撒娇声，哥哥可不可以洗快一点啊，人家都等不及了。林峰那边的动静让我当场如遭雷击，握着手机的手因为用力而泛白，没有一点血色。我气急，想要拨电话质问他，却只坚持不住颤抖。平时简单的通话界面，我点好多次都没点开。林峰不在宿舍，并且这声音是我闺蜜张晴的。此刻她和林峰在酒店开房，这2人我都认识7年，他们如今背着我在一起约会。我感觉一瞬间全身血液逆流，不断回想着我们之间相处的种种细节。他们在一起多久了？还是7年都如此吗？助教学姐讲课声被打断，她又强调一次，同学麻烦关下麦。下1秒流水声没了，学姐以为麦关了，开始继续讲课。谁知还没讲几句，一阵十分激情的声音传来，我懵了。原本刚才开口安慰我别多想的室友也懵了。助教学姐讲课的声音也因为这奇怪的动静顿了下来。室友的手机却不断传来消息震动提示，我低头看到他手机上认识的同学已经拉了群吃瓜，群里直接炸开了锅。卧槽，现场直播啊！林峰和江青青这精力也太旺盛了吧，大白天上着课呢。还有人圈了我室友，江青青是你室友吧？要不你给他打电话提醒下，这也太社死了吧。短短时间里，群里又进来100多人，大家热烈地讨论着，不待我回应，手机里奇怪的声音结束了。林哥哥，你说是江青青厉害还是我厉害？张晴这句话一出，群里一片寂静，大家都反应过来和林峰现场直播的女主角不是我。紧接着又传来林峰的低笑，你这个小妖精厉害，那你跟他结婚也别忘了找我好不好？我对林哥哥可是真心的。当然，他俩开始嬉笑打闹，我在的寝室却惊如目的。我让室友拉我进群，见到我进来，群里更加活跃，圈我的消息不断。这2人就是我们学校的垃圾，别传出去以为我们学校都是这样的人呢。青青，林峰这个渣男，我们男生也鄙视他，平日里装的斯斯文文，背地里居然是这样的人。同学，你对象和小三都这样了，你能忍？直接查定位到酒店捉奸啊，让这2狗男女社死。群里骂他们的声音不绝，我反倒冷静开口，劝助教学姐把会议关闭了。谢谢大家的关心，希望今天的事情大家看个热闹就行了，遇到这2个人的时候就假装不知道。我此话一出，群里的人急了起来，就连我的室友也劝我不要恋爱脑。室友可能想起我刚才说准备跟林峰结婚的话，怒气不争的看着我，青青你这条件找啥样的找不着，林峰这渣男让他滚吧。那张晴也是个不要脸的，这俩就是婊子配贱种。同住室友不过见证了我们在一起的一段时光，便如此愤怒，何况是身处其中，被渣男浪费7年光阴的我。我与林峰在一起多久，就和张晴认识多久，整整7年时间，他们一直隐藏得很好。尤其是张晴，还几次三番的在我面前说林峰太过温柔，不是他喜欢的类型，他喜欢性子更刚强的男生。林峰呢，也是一直表现出一种对张晴好是因为喜欢我爱屋及乌的缘故。呵，我愤怒又生气，竟然被他们骗了这么久。只是现在分手，岂不是直接成全了他们？要说报复，单单社死也太便宜他们了。美女，你不会打算跟着渣男稀里糊涂的过下去吧？同学，我先提醒你一句，所谓出轨只有0次和无数次。我冷静发出文字，跟他们解释，我现在不立刻分手，只是不想就这样放过他们。一时激起千层浪，这个群里的所有人都想成为我的复仇者联盟。因为会议提前结束，林峰没能进行下课前的签到，给我拨通电话。青青，怎么这个课提前结束了？老师有点名吗？此刻张晴肯定正躺在他的怀中享受温存，可偏偏林峰跟我说话的时候，声音没有任何一丝愧疚。没点名，现在课结束了，我们一起出去吃饭吧。啊，可是我还有2份实习报告没有写。青青你也知道的，我很珍惜这次机会，所以改天我们在一起吃吧。听到我的邀约，林峰语气是显而易见的紧张。我当然知道他不会出来，只是转移注意力，不希望他怀疑这节课堂的异常。之后的几天，我和林峰照常进出实验室，上下学的路上，总有些人意味深长的盯着我们。虽然大家在我的拜托下，也抱着吃大瓜的心态，没有多嘴，但林峰生性敏感，还是感觉到了不对劲。青青，我怎么感觉最近大家看我的眼神怪怪的？是那些女生吗？这还不都怪你最近那么认真的实习工作，都说认真的男人最帅了，把他们迷倒了吧？你可不许看他们啊，不然我要吃醋的。可还有一些男生看我眼神也是怪怪的。你说你这么帅，把人家女朋友的魂都勾走了，他们能不嫉妒你吗？面对他的疑问，我强行把话圆回来，差点把自己恶心死。不过这林峰倒是肯定的点点头。我看着他得意的嘴脸，为喜欢过他这样的人终身忏悔。这普信男竟然当真以为全天下的女人都喜欢他，全天下的男人都嫉妒他，他警惕性就此消失。我原本以为林峰就已经够不要脸了，谁知张晴更胜一筹。距离他俩直播出轨这件事情过去没几天，就邀请我去看他的演出，
还特意跟我强调可以带家属，不就是想见林峰吗？正好我也想给他俩搭个戏台子，让他们在众人面前再唱一出。他难得登台演出一次，我们去看总不能空手去吧。青青，我将张晴邀约我们一同去观看他话剧演出的消息告诉林峰，谁知道他一个劲的暗示我给张晴买礼物。好，我发钱给你，你去给他买束花吧。我低头眼都没抬下。林峰因为家境不好，研究生的学费已经是他全家的积蓄，所以我俩在一起都是我习惯性的付钱。那么多人都送花，也太没新意了，要不我们送他一个包吧，要是新的太贵。青青，你那些柜子里有那么多的包，随便送他一个。林峰左劝右劝，就是要把礼物往价格高处抬。哈，这哪里是男朋友和闺蜜，分明两只吸血鬼。要是以前我对这些小钱根本不会放在心上，可如今林峰竟然想让我花钱取悦小三，我觉得他有点疯狂。张晴就这么喜欢二手货吗？我心里嘀咕着，嘴上却是笑嘻嘻的应下。到了演出这天，我没去后台等张晴，反倒是他刚谢幕我就和林峰走了上去，又给我带了礼物。张晴舞台中没谢，朝我做着谄媚的表情，如同小丑一般。礼物在这哦。我一边说着，一拍拍林峰的肩膀。本来看到我们三人同框围观，群众就很是震惊，全都侧目过来吃瓜。我这一句话更是让全场震惊，他们心中有鬼，我还没有点名，就已经在他们脸上看到极其不自然的神色。青青，你别闹了，怎么能拿你男朋友开玩笑呢？张晴看向我，目光闪躲。想什么呢？瞧你俩脸色都吓白了。林峰，快把礼物给他呀。林峰听我这样一说，明显顿时松了一口气，连忙把手提袋里的东西拿出来，是一个香奈儿的包包，当然假的。不过张晴显然分辨不出来，拿在手里左看右看爱不释手。林峰见到他开心，一脸满足。他俩自以为隐藏得很好的郎情妾意，却直接暴露在众人鄙视的目光中。但我敢保证，他俩今晚的笑容以后一生都不会出现了。那天晚上，其实我送了张晴2个礼物，第一个是大家都看到的假的香奈儿包包，第二个是进入父亲好友公司实习的机会。我让张晴和林峰成了同事，此前这个机会他求了我好久，现在这样给他，只因为我知道他和林峰的性格，以他俩的脸皮，社死算什么？要报复就得让他们永无翻身之地。这2人进入公司后，工位我特意安排得很近，便于我捕捉他们的一举一动。一切本来进展得挺顺利的，谁知有人嘴快说了林峰和张晴的事。那天是学生会主席的选举，作为上一届学生会主席的林峰自然是要到场投票的。他身着一尘不染的白衬衫，看起来十分正派，却在走到投票箱前的时候被一个学弟叫住：“你这票就别放进去了，太脏。”那叫不出名的学弟直接收起投票箱开始唱票。林峰尴尬在原地，随即是愤怒：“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我作为上一届的学生会主席，难道没有投票权吗？学生会主席是有投票权，但是脚踏几条船的渣男可没有。”学弟继续唱票，他转过身来，我才看清正脸，觉得分外熟悉，总感觉在什么地方见过。只是我来不及细想，随着他这句话，众人开始起哄，毕竟林峰和张晴那件事情，大家也都是心知肚明。林峰四处寻找，终于对上我的目光，是肉眼可见的慌张。青青，我觉得其中肯定有什么误会，你知道的，我们在一起这么久，我不会对你不忠。林峰满脸涨得通红，为了得到我在众人面前的认同，他像一只摇尾乞怜的狗。看，好戏就要登场了，这发到网上肯定能火。富家女当着几百人的面手撕出轨男友。在众人吃瓜的眼神和手机的闪光灯中，以及在林峰求救一样的眼神中，我缓步走了上去，但并未如他们所愿，这个瓜终究没让他们吃成。林峰，我相信你，学弟你可能误会我男朋友了，这是我的联系方式，现在当着众人的面，也没必要让我男朋友难看，与其越描越黑，不如我们私下约个时间地点把误会说开。我抽出名片递给学弟，然后拉着林峰走出了会场。现在没人，你老实交代，最近勾搭哪个小姑娘了？走到没人的凉亭里，我双手环抱在胸前，将头别过去，佯装生气。林峰立马就急了，抓耳挠腮的：“青青，我最近一直都跟你在一起啊，要不就是在公司。如果说我走得近，那就只有张晴了，但她不是你闺蜜吗？我跟她走得近，也是因为你啊，青青。”林峰走上前跟我解释，见我没有反应，他又立马补充：“我知道了，赵氏生物科技公司的实习机会非常难得，他们这是嫉妒我，想造我和张晴的谣言，一定是这样的。”我原本都不知道怎么收尾，听他又很自信地认为所有人嫉妒他，立马顺着他的话茬接下去。原来是这样啊，但是流言可畏，反正现在都没课了，我在公司旁边租个公寓给你安心实习吧。好多人都想攀关系进公司，这个机会很难得，也别被他们这些话影响了，以后这样的群体活动能不参加就不参加了吧。江青青，话说你那天为啥不让我揭露渣男的真面目，还让渣男和他的出轨对象进了我爹公司，我都看不下去了，不行我帮你出了这口恶气。名片给学弟出去几天，却没有人添加我，直到手机里突然跳出这条消息，我看了眼备注，上面写赵家那小子。原来我当时看他眼熟，不是没原因，这个学弟不就是我赵叔叔的儿子？这小子我可还记得他之前的壮举。我18岁过生日那天，在花园里有人送了我一条粉色半透明的玉米须蛇做宠物，我觉得十分可爱，也在饲养员的指导下拿出来轻轻抚摸着，谁知下一秒不知道从哪里冲出来的毛小子一把将我扑倒，说有蛇要保护我。后来误会解除，
也慢慢两家生意来往密切，才知道他是赵伯伯的小儿子。但他那一推，让原本穿着美美的礼服的我直接跌在地上去，蛋糕红酒染了一身。因为他这小子让我的成人礼在众人面前丢脸，我可记着他，一直给他的备注是赵家那小子。后来听说他就留洋去了，没想到时隔多年再次见面，这家伙莽撞劲不输当年。赵瑞，我知道你这脑瓜子想不明白，出来吃个饭，我跟你好好说道。这小子又差点坏我计划，我得好好跟他说清楚，要不然他这绊脚石是当定了。除了要搞定赵瑞，我也将林峰和张晴最近的行为摸了个门清。张晴还好，公司安排的任务他都有照做，毕竟求了我这么久，突然答应他进公司，他也很会抓住机会表现，每份表格和策划案都认真做，也真的在他带的技术研发部门利用自己的知识发光发热。但反观林峰，他心里已经认定取定我了，自然瞧不上这样实习的工作机会，不过是混混日子，时不时悄悄地给张晴一杯咖啡，时不时的又在没人的时候摸摸人家的腿，心思完全没放在工作上。甚至林峰以为我因为父亲公司的事情忙，没有时间找他，更加猖狂，直接把张晴带回我给他租的公寓。待到实习1个月后，我约了他俩吃饭。青青，主管说只有1个转正的名额呢，我是不是没有机会了呀？张晴没心思吃滋滋冒油的烤肉，可怜巴巴地望着我。林峰倒是不停地给我们烤着，悠然自得。他似乎认定于情于理都该更偏袒他这个男朋友一些。我却缓缓开口，怎么能没有机会呢？公平竞争啊！而且我爸爸也说了，林峰要是连这点考验都过不了，怎么证明他有能力娶我？听我一言，林峰和张晴都很诧异，公司同一批次的实习生，学历和能力比较突出的就他们2人。林峰，我爸爸希望你凭自己的能力在这里混出一片天地，不然我们也没有必要继续谈下去。我一改之前的热络，十分震惊地对林峰说出这些话，他脸上是从未有过的慌乱。张晴诧异之余，却闪过喜悦。可不是嘛，要是林峰跟我吹了，他不就能扶正？我和林峰在一起的时间和跟他认识的时间一样长，不知道他们从什么时候背着我开始约会，但可以肯定的是，他对林峰的感情绝对不浅。毕竟他青春靓丽，又有学历加持，学院里追他的男生也不少，可他偏偏选择在林峰身上浪费时间。看得出来张晴十分不想让林峰转正，接下来工作的时间里，他更卖力的工作，公司安排的任务都完成得十分优秀。而林峰就有点像热锅上的蚂蚁了，不但要忍受着我逐渐冷淡的态度，还要扛着工作压力和上司折磨。他嘴上说机会难得，却从不珍惜这个机会，以为只是我让他进公司玩玩，还做着娶我分家产的美梦。可是现在他越想证明自己，就越是出错，而且他也没有多余的时间了。不是我不想帮你，是张晴他的技术研究方面实在表现得太突出，最近好像又有了新研究，公司非常看重，我想帮你也无能为力。林峰找到我想要走捷径，我虽然嘴上拒绝他，却给了他提示。时间来不及创造劳动成果，但直接收获别人的肯定来得及。他不傻，肯定能悟到这一条。果然在接下来的几天，赵瑞这个总经理的邮箱就收到了林峰发去的技术开发书。毋庸置疑，他窃取了人家的劳动成果。赵瑞收到邮件时直接报了警，你涉嫌盗取商业机密，麻烦跟我们走一趟。警察到公司的时候，他都还没反应过来是怎么回事。我没有窃取公司机密，我只是拷贝了他的技术说明，如果不信，你们可以查 U 盘。我只是想借鉴一下他的技术分析。林峰慌乱之中还不忘掩饰，而张晴他怎么都没想到林峰竟然会这样对他，但见事态演变严重，他也明白林峰只是想窃取他的劳动成果，还想着上前帮林峰说几句话，这时候被旁边的人制止了。最近团伙作案窃取机密的事情不断发生，你小心上前帮腔被当成同伙啊。他听完便克制下来，人生前途和男人相比孰轻孰重，他自然明白。道歉，请你配合我们调查。林峰不断解释着，却还是被带走了。警察拷贝了监控视频，发现林峰深夜鬼鬼祟祟地返回公司，在不属于他的工位上紧张地左看右看，随后插入一个 U 盘，而那个 U 盘也大有来头，里面是有关公司的各种重要文件，是在张晴进公司那天我给林峰的，当时美其名曰让他好好学习一下，现在却变了味。我就说江大小姐不可能是软柿子，现在事情如你所愿，我也总算帮了你一次，要怎么谢我？赵瑞在林峰接受调查期间，反反复复地找到我邀功，有了他的帮助，警察查到林峰 U 盘里的这些文件内容出现在另外一个证券公司的会议纪要上，而有关的算法机密也被多个公司获取，涉及重大商业犯罪，林峰这局子蹲定了。我是不是软柿子不知道，但你这次也玩太大了，真的机密文件往里面砸，又通过林峰跟港对接的机会传出去，给集团造成损失，赵叔叔可饶不了你。我拍了拍他的肩膀，让他先想想办法怎么跟他父亲解释，谁知他却耸耸肩，一副无所谓的样子。放点血和得到一对媳妇，我爸还不会算这笔账吗？懒得跟赵瑞耍嘴皮子，我翻了2个大白眼走了。还有一个人没解决呢。张晴在自媒体刚兴起的时候便注册了账号，虽然说没有公司帮他经营，但他凭借着自己的容貌还是圈了不少粉丝。我翻到他更新的最近一条视频，是生日直播的预告。作为曾经的闺蜜，我怎么能不给她送上一份大礼？出了林峰的事情后，张晴被公司以她和林峰们之前关系很好，要避嫌的理由辞退了她，她也在接受调查，
毕竟那个 U 盘他们曾经共享过，只是他一口咬定事情都是林峰干的，并且说对林峰要拷贝他电脑文件的事情毫不知情。他虽然没有坐实罪名，但经此一闹，也没有别的公司敢收他，他只能先做着直播。生日快乐，在家吗？给你带个生日礼物。我拨了他的电话，在他直播前的2个小时，听到生日礼物这4个字，张晴一下就打起了精神。虽说我们如今没有了林峰这层羁绊，但我以前送他的礼物从不小气。果然他很快就给我发了定位。等待直播开始的空隙，我们还聊了会儿天。青青，你相信林峰会盗取公司机密吗？他到底图啥？他问我。相信警察会有调查结果。我垂下头，一副十分悲伤的模样。他很多疑问也就堵在了嘴边。直播开始，他甜甜的跟粉丝打招呼，是不是有粉丝给他刷礼物？他热情的跟粉丝介绍我，说是他的富婆闺蜜。接下来就是我送他的礼物展示环节，爱马仕包包、Gucci 香水、华伦天奴礼服，但凡是张晴叫得出名字的大牌我都给他送了。他拿着礼物一一在镜头面前展示，但除了惊喜外，他眼里还有疑云。可是弹幕不给他反应的时间，网友们的艳羡和感叹让他应接不暇。看着进入直播间的人数越来越多，我知道到时候了。张晴，还剩2个惊喜我没告诉你。我帮他收起礼品盒，语调淡淡的跟他说，还有什么惊喜？他转头问我，第一个惊喜是这些礼品都是假货，你不会没认出来吧？我指了指今天带来的东西，拍了拍手。刚才帮我提礼物的司机当即上去摁住他的肩膀，避免他情绪过激时伤到我。他嘴巴一张一合的，却惊讶的没发出音。还有上次送你的香奈儿包包也是假的，我看你背得很开心，实在不忍心提醒你。江青青，你这样耍我有意思吗？有把我当朋友吗？他想到自己确实把那个包包背了很久，刚才又开开心心的展示那些假货，想要起身质问我，却又被摁了下来。你跟林峰偷情的时候有把我当朋友吗？我质问他。你怎么知？你在胡说八道什么？他却不见棺材不落泪，低头把上课录蹦发在他的粉丝群里。我又开始找到他房间的投影仪，开始投屏。真是讽刺，以前我俩在这起投屏是看电影，而今天是要他的几十万粉丝一起看看他出轨的精彩时刻。视频里林玉声音响起，紧接着是江青青的催促声，哥哥可不可以洗快点啊，人家都要等不及了。江青青，你他妈原来早知道了，现在要毁了我，我跟你拼了。张晴一改柔弱的模样，双目猩红，吼破了音，逐渐癫狂。只是他每次想要起身打我，都被人狠狠弄回去。我要他跟我一样全程观看完。哥哥，你说是江青青厉害还是我厉害啊？直播间的人数在播放到这句的时候达到巅峰。张晴把自媒体当作最后的退路，却在网友的一片又一片小三叫骂中已变得无路可走。张晴这边处理完后，我直接飞去热带海岛度假了3个月，去身上的晦气。回国那天，赵瑞不知道从哪里得知我的航班信息，刚出机场就见到他斜靠在一辆黑色轿车边等我。江大小姐，好久不见。好久不见。我朝他礼貌性的笑笑，然后开始目光搜寻起家里安排接机的车。别看了，是江叔叔让我来接你的，出了渣男那档子事后啊，江伯伯说还是我靠谱。赵瑞还在那里自夸，我没好气的翻了个白眼，不待他放好我的行李，拉开车门就坐了上去。10几个小时的航班让我疲惫不已，坐在副驾上就睡了起来。回到家里洗漱完毕，给国内的手机开机，突然发现张晴竟然给我发了很多消息。江青青，你不得好死，你把我这辈子都毁了。青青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我只是觉得你拥有这么多了，我只抢走你的男人，不过分吧？希望你原谅我，我们还能像从前那样吗？江青青，别让我找到你，我要跟你同归于尽。青青，原谅我好不好？是林峰引诱我的，我一时糊涂。他给我发的信息，时而声嘶力竭的想要跟我索命，时而又语气卑微的向我求饶。之前的吃瓜群里，我的复仇者联盟们说出张晴的近况，凭着最后的姿色，他在酒吧陪酒，但因为做小三的事情闹得人尽皆知，时常被那些大腹便便的男人占便宜。我看着消息冷笑一声，他张晴不是喜欢撒娇吗？那就让他在男人堆里撒个够。以为事情到此彻底结尾，不料张晴今早9点还给我发了消息，是一张模糊的图片。我看了后瞬间不淡定。江青青，你说这样亲昵的照片可以编织多少谣言？网络世界真真假假，能不能把你毁掉啊？我仔仔细细又把图片看了遍，确实是太过暧昧。是今天早上赵瑞接我机被拍的，这原本没有什么问题，只是我刚从热带回来，上身穿的是抹胸吊带，隔着半开的车窗模糊拍摄出来的效果就好像是裸的。更离谱的是赵瑞转身给我系安全带的时候偷拍的，天气很热，他穿的一件穿无袖 T 恤，借着光影落差，好像他那只手落在我胸上。总而言之一句话，这图片看起来我俩好像在车里正在发生一些不可描述的事。给我300万，我把这照片删了。张晴再次发来威胁的话，我不断思考这张照片是否值300万，谁知张晴却突然反悔了。你最不缺的就是钱了，我才不要这么傻，我要让你一辈子和我一样活在别人的耻笑声中。钱我不要了，江青青，你记得以后出门要戴口罩。他变得太快，我还没反应过来，只当他像之前给我发消息那样发神经。谁知仅仅几个小时之后，那张照片就出现在新闻热搜上。我还在午休调时差，我爸和赵叔叔还有赵瑞把我手机打爆也没打通，直接上门来找我。
青青，你和阿瑞是不是偷偷恋爱了？我爸的这句话让我赵二和尚摸不着头脑。我解释过了，你爸和我爸都不信。赵瑞把新闻调出来给我看，我也立马解释了一遍，可是没有人信我们。我俩桃色新闻越传越离谱，谁知道了第二天，发现两家公司股价不降反升，江氏集团和赵氏集团下的生物科技股价飞升，虽然是解释不清的说死了，但到底是祝福声一片，说这才叫强强结合。为了公司的发展，要不你们谈着试试，我赵家这小子可惦记青青你好多年了，原本在国外念着书的，听到青青你差点和那个渣男订婚，直接不管不顾的回国，还有他10几岁的时候，其实家宴上赵笑呵呵的拉着我说，只是他话还没说完，就被他的好大儿拉走了。片刻后，赵瑞红着脸回来，不敢直视我的眼睛。青青，如果你愿意的话，我们试试怎么样？赵瑞语气是从未有过的认真。见我久久不答，他窘迫起来，却又不知怎么找话题岔开。瞧着他这样子，我扑哧一下笑出声来。好歹也是我的绯闻男友，说话硬气点，先上岗试用看看，不行再说。谁知我这话一说完，他脸上的红晕转到我身上。人生长河，你有可能曾爱错过人，但总要相信，这个世界上就是有人会为我们而来，对的人总会遇见。